今天我们一块儿来听一个熊孩子玩相机的故事。熊孩子我是没看见，但是这个相机它来了，是一台索尼的 A6300。我们来看一下它描述的故障：屏幕无法点亮，通过取景器观察显示相机错误。我的第一反应可能是机器摔了，然后我问了一句怎么坏的？事实证明啊，我想简单了。他说是相机掉漆了，寻思喷个漆，结果拆完装上就这样了。他还说这相机坏了也没敢跟父母说，要是被他们发现呢，又要被骂。还说相机买回来的时候就不愿意，这坏了修理更费了。我跟他确认了一下这种自拆机寄修的一些问题，他确定想寄过来维修。结果这相机一到，他就开始催，上午催完，下午催。我突然冒出了一个很腹黑的想法，我想送他一个完整的童年。结果隔天他和我说他妈已经开始问相机了，他说是借给同学拍高达了。你说这事儿是不是又好气又好笑？我感觉这个事儿啊，他可能是天天都备受煎熬啊，就怕这个事儿暴露。那今天咱们一块来看一下他这个6300到底都拆坏哪儿了。他这台机器自己已经拆过了，所以咱就不试了，直接拆开看一下里面的情况。他说是报错，所以我们先要检查主板、快门还有马达部分。发现第一个问题，闪光灯检测排线断了，而且传感器那一侧没有了。我们继续拆下主板，然后观察主板的外观有没有破损。发现机身的马达排线没有接，这种情况机器肯定会报错。我们继续拆下中心的金属框架，这一套东西是个总成，带了很多传感器还有闪光板。如果整套更换的话，成本比较高。我找了一个其他机器的闪光板，都不一样，但只有这个感芯片是一样的。咱给它裁下来，然后接到6300上，看看能不能用。这是接好以后的效果，咱们上机进行测试。全部装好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开机，快门有打开的声音，可以拍，但是大屏不亮。快门可以动了，然后取景器可以亮。那报错确实是因为它排线没接。然后我们测试闪光灯，闪烁也正常。扣上闪光灯的情况下不闪，说明感应器好用了。大屏不亮，经过测试是主板的一处对地组织不对，我们给它换掉。然后装好，再次开机测试，屏幕可以亮了，基本功能正常。那我们全部装起来，这台机器咱就算是给它修好了。但是这个时候我又发现了一个问题，相机我需要给它寄回去，万一是他妈签收了可怎么办呢？他说没事儿，发的是我们学校附近的超市，他不知道有这儿。真是熊孩子有熊孩子办法，前后呼应一下，这就可以闭环了。他这个童年能不能完整啊？这回全靠命了。